这是美国麻瑟诸塞州的吉米分享过的一个故事，以下我会以第一人称叙述这个故事。我住在一栋大楼的7楼。一天晚上，在打了2个小时的游戏之后，我站起身来休息休息，走到窗边看看窗外景色。当我呆呆看着窗外时，注意到对面大楼的一间房间里有个人，行为很是诡异。我看不到他的脸，因为他头上戴着一副公鸡头套。那人手中握着一把菜刀，莫名地挥砍着眼前的空气，好像在劈砍一位看不见的敌人。我揉了揉眼睛，以为自己看错了，但是他还是不停地挥舞着菜刀。一开始我以为他在跟人吵架或是打架，担心他会不会伤害人，本来想说应该报警，但是再定睛一看，房间里真的就只有他一人，径自劈砍着菜刀，这行为真让人不寒而栗。接着那人开始在房间里绕圈圈，手上菜刀持续挥舞。我总觉得他头顶的公鸡头套更让氛围增添一分诡异。突然间，那人停止了动作，他的公鸡头猛然往我的公寓的方向看过来。我吓呆了，赶紧压低身体，希望不会被他发现我在偷窥他。我打游戏的时候习惯不开灯，而他房间的灯此时特别亮，我心想他应该看不到我吧。他静止地站着凝视了一会儿，突然转身离开了我的视线。他一离开，我想说是时候把注意力转回到我的游戏上了，并且试图摆脱这种令人毛骨悚然的感觉。半个钟头后，有人突然敲了敲我的门，吓了我一跳。当我打开门时，除了一张纸条外，没有任何人。我拿起纸条阅读了信息，里面内容让我感到寒意袭来。纸条上写着：请不要偷窥我。句子的下方还有一幅插画，插画上画了一把菜刀，将一粒鸡蛋切成2半。这是我遇过最令人毛骨悚然的事。这是美国伊利诺州的艾拉分享的一个故事，以下我会以第一人称叙述这个故事。这件事情其实我已经不记得了，是我妈妈和外婆告诉我的。当我还小的时候，我妈妈给了我一个骑自行车的娃娃，这个娃娃身上穿着小丑服，有一双小小的黑色珠子眼睛，看起来像人。我妈妈说，我的外婆以前给了她这个娃娃，现在她把娃娃给我。我妈妈把娃娃放在我的桌子上，然后离开了。几天后，她走进我的房间，发现我把娃娃扔进了壁橱里。她问，你为什么把娃娃放在壁橱里？我说，因为晚上睡觉时，它会在我的床周围奔跑，还试图上床钻进我的棉被里。我妈妈不相信我，但是既然我不喜欢这个娃娃，她就把娃娃收到车库里了。有一天，我妈妈跟我外婆提起这件事，我外婆忽然压低声音跟我妈妈说道，我本来不想说，因为我怕你吓着，但是同样的事情其实也发生在我身上。我实在不喜欢这只娃娃，就把它给了你。我妈妈听了很生气，我外婆竟然把恐怖的娃娃给她。然而，这就是故事的全部了。其实，我不太确定这件事情是否真的发生过，因为我根本不记得这只娃娃半夜会起床乱跑。这件事是我妈妈和我外婆跟我说的，但或许他们只是在跟我开玩笑。不管如何，我的确记得有这么一只娃娃，而且它的长相确实令人毛骨悚然，它的眼睛看起来跟真的一样，很像人的眼睛。这是美国内华达州的韦德分享的一个故事，以下我会以第一人称叙述这个故事。我是一位社区保安，任职于一座很大的社区，大到整座山头都是同一社区。如果要巡逻时，我们保安是有一台高尔夫球车可以使用，不然若是不行，可能走了半天还是走不完整个区域。社区里有座蛮大的公园，住户可以在公园里慢跑、遛狗、带孩子散散步。一天，我坐在保安室里，啃着我的汉堡，监控着社区所有的录影摄像。突然，
我从公园区域的一个录影摄像上看到了一件奇怪的事。一个人正蹲在灌木丛中，一开始我以为他是在找什么东西或捡起掉落的东西，但当我仔细一看，我发现这人实际上正在灌木丛中上大号。我感到恶心，准备去制止这人。当我准备离开保安室时，看到一件更恶心的事，那人竟然用一小片叶子擦拭自己，手很明显有碰触到肮脏的东西，然后他将他的手在草地上抹一抹，然后他便起身穿上裤子，用同一只手拿起旁边的一个袋子，走向社区中的一个房子。我赶快上了我的高尔夫球车，开到公园区域去找那个人，但当我到达时，他已经坐在车里准备开走了。我拦住他，问他为什么要做如此恶心的事情。那个人说他肚子疼，所以他不得不就地解决。接着他透露了一件让我惊恐的事情。他说他是送餐员，刚刚送餐到社区中的一所房子。我感到震惊，一位送餐员居然随地放屎，还没清洁洗手就继续他的送餐工作。我登记他的名字与车牌号码，还赶去了那户点餐的家庭查看。不幸的是，他们已经吃了一半的食物。听说那位送餐员后来被公司停职，我告知社区此事，提醒住户们在订餐和接受送餐人员时更加小心。这就是我的一个挺不好的工作经历。这是美国新罕布什州的蜜莉分享的一个故事，以下我会以第一人称叙述这个故事。我高中时在一家超市工作，放学后我会一直工作到晚上8点半左右。这是一家小店，都是一些住在附近的客人光顾，而那个区域属于相对贫困而杂乱的区域。有一位老先生经常来买酒和香烟，他总是穿着同样的衣服，看起来很脏，也没有牙齿。有一天关门前，我刚刚帮这位老先生结完账，正准备把收银机的钱数清点好，转移到保险柜里，然后准备离开。这时我的一位同事突然叫住我，叫我先不要出去，并且关上了我收银机旁边的自动门。我所在的收银机离一个倾斜着的门只有1公尺远，门外是我们倒垃圾等杂事的地方，门边上还有一扇电动门，供顾客进出。原来我同事突然从摄影机看到那位老先生正蹲在我旁边的门口外，等着我走出店门。他正蹲在冰箱旁边，藏在角落里。我们在那里等了将近5分钟，但他却没有离开。于是我的男同事们就带着我从店门走出去，绕路到停车场。我心想，如果我同事没有从监控摄像发现那位老人家的诡异举动，我就会独自走出店门，那么他可能会跟踪我，或者发生更糟糕的事情。虽然这件事并不太可怕，但我当时只有16岁左右，个子矮小，外面很暗，当时又是冬天。幸运的是，我之后就再也没见到他来到店里。我希望我永远不会再见到他。这是美国威斯康星州的毕本分享的一个故事，以下我会以第一人称叙述这个故事。我是个年轻爸爸，19岁就生了我的大儿子。我大儿子小时候很喜欢和我摔跤，我们经常玩摔跤。当他还很小的时候，我总是会让他赢，但随着他渐渐长大变强，我也就不再手下留情了。直到他16岁那年，有一天他突然用脚踢我大腿，于是我自然而然地抓住他的腿，把他从沙发上扯了下来，发出了一声巨响。我感觉他一定很痛，于是我靠近他，想问问他是否没事，但他却突然用双腿夹住我脖子，攻击我，并将我猛地向后摔去。我们虽然经常摔跤，但是从不曾玩到走心过，也不曾力道过猛。他这次的行为让我感到不太寻常，因为从他的脸上看得出他只有愤怒。我的头撞在了地板上，身体竖直向上。我迅速站起来，生气问道：“你这是怎么回事？”他奇怪地站在那里，卷起拳头，然后用全力往我脸上揍了一拳。我惊讶地坐下，不敢相信他刚才所做的一切。他用狂笑的表情看着我，
我以为他还要打我，毕竟他才16岁，而我已经35岁了，我不想再继续与他动手。他突然露出笑容，然后开始大笑，笑到哭。我静静地坐在那里，不知道该怎么看待眼前的局面。他边笑边哭，边说道：为了看到你流鼻血躺在沙发上，我可是费了不少功夫啊。之后我们再也没有谈起过那一天的事情，但这件事情仍然不时地萦绕在我的脑海里。这是美国怀俄明州的贾舒亚分享过的一个故事，以下我会以第一人称叙述这个故事。这件事情发生在7年前，我小表弟的生日派对上。我的二阿姨租了一个很大的充气跳床城堡放在后院，让孩子们可以在充气城堡里面跳床玩耍。而且我二阿姨还雇了一个小丑来娱乐大家。然而就是这位小丑让整件事情变得可怕。刚开始这个小丑看起来还算无害，他脸上涂着颜料，身穿宽松的衣服。但随着派对的开始，有人注意到他行为奇怪之处。他会突然莫名的笑，有几次他又会突然不停咳嗽，那是一种干燥沙哑的咳嗽声，声音大到会压过整个派对的吵杂声，实在让人觉得尴尬。我二阿姨给他一些水和止咳糖果，但似乎没有什么帮助。整个事件的高潮发生在某个时段，那时候全部的孩子都在跳床城堡里玩耍。那个小丑站在一旁，眼睛盯着孩子们。突然间，他冲向跳床城堡，手中掏出一把刀子，疯狂地朝着跳床城堡的墙乱刺。跳床城堡一下子泄了气，整个倒塌下来。大人们全都吓了一跳，有人赶紧跑去把孩子们抱起来，几个男人则把那个小丑围起来，其中一人从小丑的手里夺走了刀子，另外3人将小丑扑倒制服。最后警察将小丑带走了。我们后来听说那位小丑有精神方面的疾病，不幸中的大幸是没有人受伤，但这件事至今还是让我感到心有余悸。这是美国亚利桑那州的迪亚哥分享的一个故事，以下我会以第一人称叙述这个故事。我是一名高中2年级学生。有一天星期4早晨，在学校开始之前，我和我的朋友们在踢足球。忽然，一个陌生的孩子走过来，问我们能不能一起玩。我们都说可以，于是我们和这个孩子一起玩了大约1个小时。最后，铃声响了，我和所有朋友道别，走进教室准备上课。进了教室，才坐下来，我就接到我妈妈的电话。我回复她说，我在上课，现在不能接电话。她接着发短信告诉我，有人威胁要在今天对我们学校进行枪击事件。我妈妈告诉我赶紧离开学校。我的老师这时走过来，叫我放下手机。我告诉他我正在和我妈妈谈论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。他问我是什么事，我给他看了我妈妈的短信。老师打电话给办公室，最后校方允许我直接回家。2个钟头后，真的有人在我们学校开枪，我的学校进入了封锁状态。后来警察逮捕了一个学生，而那个学生竟然就是早上与我和我的朋友们一起踢足球的那个孩子。幸运的是，最终没有人受伤，但这件事直到现在还是让我感到心有余悸。